皆能懂事。下面的念老给我们注解啊，说动事，动者深也，通也。他看得深啊，他能通达，没有障碍。天眼通，又名天眼直通，可见他通靠什么，根据什么，完全是智慧啊，这是自信本具的般若智慧。在眼就是天眼，在耳呢就是天耳啊，天耳能闻啊，要天耳通。下面会讲到，又名呢生死之通，六道里头的轮回，死生啊，不是死了以后就没有了，死了以后他有生，生了之后他有死，死生可以说是没完没了，苦不堪言。下面跟我们说天眼，天去之眼，这个去也做也讲天道啊，五去或者是六去啊，跟五道六道的意思相同。天人的天眼，能见粗细圆净一切之色啊，眼的功能是见色，它的功能比我们大啊，你看它能见粗粗显的，细是细微的，我们人道的眼睛非常有限，粗色距离远了就看不清楚啊，我们要用望远镜来观察，细微的也看不清楚，要用显微镜来帮助。天人不需要工具啊，无论粗细圆净他通通能看得清楚。不但能看清楚，而且很难看到众生未来生死之相啊，能够看到你未来，当然也能看到过去。大智度论第五卷说，天眼所见自地皆下地，自地如果它是欲界天，欲界天就是自地，欲界天以下的呢叫下地啊，中国人民间都拜玉皇大帝啊，玉皇大帝在佛教里属于哪一层天呢？佛属天有二十八层，玉皇大帝在第二层啊，第一层呢四王天，四王天上面呢就是忉利天，忉利天主中国人称他做玉皇大帝，他属于欲界啊，所谓欲界就是七情五欲没断啊，比我们人间要淡一点啊，没有我们这么执着，淡一点。欲界有六层天，一层比一层淡。那往上去有夜魔天，第三层，第四层斗率天，啊，弥勒菩萨住在斗率天，斗率是梵语，翻成中国的意思叫知足，啊，那么他在那里等待，时节因缘到了，
他就到我们这个地球上来，示现八相成道成佛啊，像释迦牟尼佛那个样子。什么时候来的？他现在在斗率天，斗率天寿命终了的时候他就下来了。斗率天的寿命很长啊，有时差了。斗率天的一天是我们人间400年啊，一年也算360日，寿命4000岁，是斗率天的4000岁啊。所以要和我们地球上来算的这个数量大得惊人啊，大概是56亿7000万年。弥勒菩萨到这个世间来实现成佛啊。那么有人说现在弥勒已经来了，这个是不确实的啊。世尊在弥勒上生经下生经讲得很清楚，学佛的同学要依教不依人啊，世尊给我们的四义法，佛灭度离开我们啊，佛在的时候以佛为师，佛不在了以什么人为师啊？佛告诉我们一切为师，又告诉我们四义法啊。四义法第一个，依法不依人。法是佛所说的经论，决定可靠啊。依照经论修行跟依佛在世没有两样啊。那么我们世间凡夫总有怀疑，释迦牟尼佛留下这些经典翻成中国文了，可靠吗？啊，我在年轻的时候这是很重的一个疑问啊，不能解决，我们对经典总是存疑。为什么？很明显的例子啊，古文，中国古人的文章啊，像古文啊，里面随便选一篇文章把它翻成白话文，10个人翻就10个样子，绝对找不到2个人相同。古文观止大家常念的里面只有300多篇的。古大德替我们精选的那文章的代表。那么佛经是梵文传到中国来了，在中国有不同的译本，像无量寿经它有12种的译本，每一本都不一样。这可靠吗？啊，金刚经大家熟读的，知名度很高。啊，这一部经有6种译本，全都传下来了。啊，现在在大藏经里面诸位都可以看到不一样啊。啊，不完全一样，这大同小异。啊，如何能叫我们相信？这是大问题啊。啊，所以大乘教理佛说
佛法无人说，虽知莫能解。啊，一定要有人说，什么人说？说的人、解的人，都要开悟。啊，佛法不是从我们思维当中流露出来的，啊，不是的。凡夫言语、文章，都是从意识里头流出来的。啊，第六意识的分别，第七识的执着，阿赖耶识的种子。啊，阿赖耶识记忆，从这流出来的，这是妄心，不是真心。那佛法呢？佛法不从这些地方流出来的，它是从自性流出来的。这一点我们要知道，自性就是真心，真如本性。啊，真如本性，凡圣同体，它是真的。啊，它不生不灭，一时念头有生有灭，前念灭后念生，念念不住啊，它停不住啊。啊，生灭心流出来的东西全是假的，全不是真的。啊，一定要从真心流露。那么古时候讲究，现在没有了。古时候已经参与已经的人员很多，已经院的规模很大，啊，他有组织。主已的这个人一定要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。啊，为什么呢？不会犯错误。他所说的跟佛所说的没有抵触。啊，所以一定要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。啊，古时候讲经著述的标准就是要开悟，没有开悟的人不可以讲经，不可以著述。啊，这个要求很严格，一直到满清的初年。啊，在家居士参加仪经，给经做注解，也都要开悟。啊，这个开悟也是古人留下来学习重要的理念。啊，所谓一门深入，长时熏修，得定的。读书千遍，其义自见，自见就是开悟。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